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昨天多家韩国电台报道了 最近在 YouTube 上的 K-pop 歌曲的著作权变成了中国歌手的版权而引起争议的新闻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我们现在就来看看。 常常使用 YouTube 听歌的人可能会知道，如果在影片中使用了某位歌手的歌曲多少分钟以上的话，这个影片的观看收益就会进入歌曲版权持有人的账号里。就像 Brave Girls 的逆行神话的导火线这个留言合集影片，虽然观看次数高达1995万多，但是影片收益全部都是归属于版权持有人，并不是制作这个影片的频道。而在 YouTube 搜索 IU 아춘놈을 다비치 난너에게 브라운 아이즈 퍼슬리냐 이승철 서쪽하는 유나 기다리다 G.O.D. 키 토이 좋은 사람 就能看到版权被盗用的事实。在 YouTube 制作影片的人应该知道 YouTube 有个叫做 Contents ID 的管理版权的系统，但是就算不是原版权持有人，只要抢先一步提交一些证明自己就是版权持有人的资料，就能注册 Contents ID。根据韩国音乐著作权协会表示，这是没有正当的版权使用权利的中国制作公司将翻唱中文的歌曲，现在 YouTube 注册了 Contents ID， 而让 K-pop 原曲受害的情况。对于这个部分，韩国记者联络了其中一家中国制作公司，听取了他们的立场。我们马上来看一下。在 YouTube 上，韩国歌手的歌已经登录了，对吗？没有啊。 我们没有做过韩国的内容啊，是这个在 YouTube 上这个韩国歌的制作签是你们的，为什么呀？这个有点违反的嘛。这样你先投诉嘛，好吧？你们的公司没有这个通州花南路，对吗？为什么没有？你问我这么多问题，你要是觉得有问题嘛，你就直接去找法院来找我吧，好吧？ 对此，韩国文化体育观光部在5月21号发出公告表示，目前已经确认了 K-pop 歌曲的盗用事实，将会积极出面处理这个问题。实际上，现在很多歌曲的版权都变回来了。现在韩国网友们有一部分是骂盗取版权的中国制作公司，也有一部分是骂 YouTube 的管理系统。所以，对于 K-pop 歌曲版权被盗取的这个消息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，在舞台上不小心打到灿娜的子瑜，后，马上道歉的忙内子瑜，应该会很疼，但是一直都保持着视线微笑表情的灿娜，能看出各自的性格。 在子瑜收尾失误后，转身跟灿娜继续双人动作的时候，看着子瑜说：“没关系”的灿娜。我们子瑜手背太长，常常会打到成员们。这个组合真武汉，太可爱了，道歉的样子好可爱。子瑜好可爱，灿娜是敬业的爱豆，两个人都好漂亮。总结一下就是，两个人都好美。